或许我本来就不是为了完成任务，而是不想让你落入别人手中。嘘，安分一点，我比任何人都需要你，所以不要总是让我等。那大小姐准备怎么惩罚我？那你也要知道，要从你身边抢走我是很难的。啊，吴永杰，现在发生的事已经不是我能说了算的了。你是在想把我当成樱桃酱吃掉吗？那现在你的心里应该全都是我了。你和柠檬糖全都只能属于我。